一年一摆的元宵节伫要到啊！台南市政府结合在地有名的古迹，还有美食，规划2条元宵漫游旅行的路线，要让游客有一个无同款的体验。特别结合当地知名的古迹还有美食，规划2处元宵漫游微旅行路线。台南市除了规划旅行路线，传统市场嘛推出各种的圆仔。市场处嘛整理出各区的店家，方便民众来买。那这次推出2场微旅行，希望说能带领民众轻松畅游台南。那因应佳节，传统市场也同步推出各式元宵汤圆，供民众采买哈。这摆推出2条路线，有溪南和溪北。溪南是以宝安市场做出发点来选周边的景点。另外，溪北的路线是以咸水做主题，除了会使食咸水的美食，嘛会使到外丁港欣赏灯节。我是陈雅玲，想要跟我一起从零掌握天下事吗？赶紧按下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的订阅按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跟我一起探讨公共议题，给您最专业的华视新闻。